你可知我的原身便是贤竹龙的后裔，真正的王。你做有一座龙隐天池，还有千年领域的大阵。如愿意娶一条龙，我娶不起。既然你在留言，不如我去赠你慢点。我看画本上说，相爱之人都是用亲吻来表达爱意。我不会。那你知道什么是洞房吗？我不知道。无妨。 我们可以一起学。你喜欢像明智，还是喜欢江宇，还是喜欢富豪，本座都能变成你想要的。你真的是仙界派，男性出没。如阿云，原来如一直都早日。 我已是谁？我到后院在你身边，结果你的路口变了。红妆出嫁，大光背上，谁也想陪你走很远的路。你是我的家人，永不分离。我一生生世世与你结婚，你要保护我多久？生生世世。